老百姓种地可是不容易，准备种小麦，首先要耕地，都是现代化呀，要用那耕耘机，耕一亩60块，把一边27，播种要25，种子要71，花费要200块，还要自己撒地里，顶多那大太阳汗水往下滴，你说容易不容易？这麦苗出了土要打出草剂，一包药花10块，自己还要出力，你下地拉着水，带上那排污器，一桶几10斤呐，背着就进田地，来来回回好几遍。